哎，朋友们，看我拿了这么多这个链子，还有这个，知道我要干嘛吗？一言难尽呐，走吧。对对。哎，就我家这几条狗啊，昨天晚上一晚咬了人家10几只鸡，还不是我家自己的，是上次那个钟启成那边的邻居的。哎，拿我死了，所以只能买了5条狗链，把它们都拴起来吧。等一下还要等那个邻居过来看怎么赔偿给人家的，咬了那么多鸡。先从小耳朵开始吧，对不对？小耳朵呢比较活跃，跟狗骨肯定咬肌是有分的。先给它清洁一下啊，毕竟没有拴过。好，对不对？小耳朵还是比较配合的。谁叫你去咬鸡啊？对，还有一个重点的罪犯就是狗骨了，他肯定有份咬鸡，看他平时的表现就知道。他在什么？还在遮你的脸呢啊！还不好意思啊，还遮脸呢？自己干的坏事，真是的。来，先摸2下。好了，动别动。哎。就说啊，狗骨很不好弄。哎呀，要干什么好情呀？好来，这刀。哎。这条我练不到，只有我妈来了。这狗骨跟谁都不是很亲。妈妈先拿你个东西看一下它，一個嘅。當然主先拿睇嘛。有的。拿進去撚堆哇！等你拿嘛，結果咬面唔係嘛個屎啊！干坏事，对。大家都是拴在一起的，犯了错误没什么好生气的，特别是你狗骨，你这表情生气给谁看呢？你们2个人玩就行了，这里啊。几个鬼子？这叫我给你看。阿敏虽然说是他们的老大，但是据我的了解，阿敏是一个非常有职业操守的狗，它是不会轻易去咬人家鸡的，它只会抓老鼠，而且抓老鼠的时候特别专业。它也不好拴，就先不拴吧。看他，你又是给他发脾气，过来，这个过来，要是敢疼他了，厂里头出去做坏事，真的还。现在个烦死了。看小黑这下雨天不知道跑哪去，一身都是湿的。不过像小黑这种应该没有去咬鸡，他也追不到，是吧？就在这里挖泥干嘛啊？小东。小耳朵，小耳朵，小耳朵，花狗都拴起来了，有错误还是要惩罚的，不然他们再这样造反造下去，哎，这赔偿的损失也不得了。小黑，你就不要学他们了哦，你学他们的话也把你拴起来，知道不？